曾经的天才萧炎，已沦落为被人看不起的废物。仙儿一直相信你会站在大陆的巅峰，到时没落的萧家会因为你而再次屹立大陆。开局复活这个点位，我们这下地铁是比较快的，有先手权。我跑到这里，我前面已经有人比我快了，后面人机响枪来人了，那我们先打后面这个吧。就我这个准度，你穿个7套，你告诉我你怎么反应？可惜这个人爆了一个粉光，进来辐射，听到火箭台有人开枪，我去这个人就在我脸上，幸好3甲1枪掉不了，趁他没有乘胜追击，我们先往后撤。我好像听见他在后面追过来了，我不想成为那笼中之鸟，所以我要奋力反抗他了。OK 啊，2枪头好机会，能不能逃脱这个牢笼？在此一举，他肯定在围墙打药，我们直接跳枪，他是反应不过来的。只掉了一堆变卖物，啥装备也没有掉，所以我只好来打个 boss 来拿个5级套，就打个 boss， 这个7套还来找我麻烦，礼尚往来，我也给他来平火。可以，烧到了好机会，直接上，心碎了，大残了，我好兴奋啊！脚步没有跑远，就在前面房间里，我们永远不要小瞧了一个7套的生死反扑，虽然他大残了，我们还是要谨慎一点。OK， 终于有7甲了，可以大胆出去觅食了。这把辐射里根本找不到人了，所以这把只赚了500万。这把没有什么好玩的了，给你们表演一个极限撤离吧。看这个时间，你们猜我撤离成功没有 ？OK， 我们同样的配置来到第2把，这把这个点位还可以。教你们一个好玩的，我们跑快点，先来到这个绳索滑过去，滑过来以后，我们在这坐等后面那小子给我们送装备。爆了一个7甲，这把游戏已经赢了一半了。进来辐射就看见2个人打起来了，还有这种好事。直接乘胜追击，7头还有7甲，我宣布这把游戏已经赢了。这个人和另一个人刚打完没有状态，又便宜我了。我去金光，便捷医疗的不错，这把打得好轻松啊，简简单单撤离，简简单单赚个小530万，没有任何难度。还是同样的配置来到第3把，这把还可以，我们复活在了辐射营房地铁口1号位，反正我不着急进辐射，我得架一下对面点位的。2枪头可惜了没有掉。这小子打上药了，要跟我对枪，又是2枪头，这下打上药老实了，不敢和我对了，还想下地铁，我允许了吗？191米精准爆头线，来到辐射想刷个 boss 的，我还没有刷呢，就被这个人溜了，吓我一跳，果然是常在河边走，哪有不湿鞋？废话不多说，直接开第4把，打了这么久，终于给我复活大门口1号位了。虽然是1号位，我从来不进辐射的，我喜欢坐等敌人给我送装备。这个人还挺谨慎的，他还拿着枪走，差点给我反打了，幸好3甲1枪掉不了。小伙子，你的防爆金甲我就收下了，这个轩辕7甲就不要啦。进来辐射一进主楼就发现一个帮我开好箱子的人，现在的我有7甲，还是比较自信的，直接和他打，这都不掉，相信我绝对差1枪。但是别忘了我们是没有头的，如果他反打我们1枪头，我们一样掉。我们猛他，不要走正常路线，不然他架爆头线，我们很容易被秒。我直接从这跳过来，他肯定想不到，他差1枪，我们不要给他打闪身枪的机会，提前枪压制。看到没，他想反打我，结果刚露身位就没了。我去1背包的变卖物吃饱了。事实告诉我们，打人要打对人，打一个人就吃饱了。这把简简单单就赚了580万。打开仓库给你们看看，我这2天用3甲的成果应该还可以。以后我会持续教你们更多性价比搭配和打法，希望成为你们喜欢的主播。